这里是贵州省唯一的世界文化遗产海龙屯。这里雄奇秀美，易守难攻，被称为悬在绝壁上的城堡。在2015年，海龙屯曾荣获全球10大考古发现。这里甚至被称为中国的马丘比丘，在中国50多个世界遗产名录中，仅次于长城的军事遗址。今天就带大家深度游览一下这个贵州的海龙屯。海龙屯离遵义市区20公里，有公交车直达景区。对自由行游客来说，这是非常方便的。大约1个小时来到了海龙屯景区。播州土司城。这个景区分为2部分，一部分是播州土司城。这个土司城是免费游览的，尽可能的将土司城原貌展现出来。这里给游客同时提供衣食住行游购物等等，而且这里的住宿非常便宜，还包3餐。建筑也是多种多样，真的像是一个土司城，能够让游客寻找1000年的播州土司王国记忆。播州在古代基本指的就是遵义这一带。历史上有个杨氏家族在播州经历了725年的统治。这个杨氏土司王朝统治时间之长，在历史上非常罕见。直到1600年，在平波之役中，这个杨氏家族和海龙屯才一同毁于战火。现在打造的这个播州土司城，尽量复原原来的样子。在进入海龙屯的收费景区之前，可以在这个播州土司城玩一玩。现在来到了海龙屯的游客中心，真正的景区就是这里。门票60，观光车票往返35。现在坐观光车，观光车的距离大概要开15分钟。很多人来贵州遵义都会慕名前往这个海龙屯，毕竟这个海龙屯是贵州唯一的一个世界文化遗产。车停在了这里的山脚，从这里往上才开始海龙屯的徒步之旅。这你怎么称呼？我姓王，您叫我小王就行了。好，谢谢。因为这里的历史非常丰厚，所以特意请了个导游小王。海龙屯这里的自然风景非常的美。在右边修建铁柱关，当时的山腰处修建了飞虎关，屯顶的东侧依次修建了飞龙、朝天、飞凤，共计6道关口，也就构成了我们前山的一个纵深立体的防御体系。从这要爬山是吧？海龙屯始建于1257年，曾是一座不可撼动的堡垒。在万历28年的农历6月初6，攻破海龙屯，杨应龙自缢于屯顶，结束了这个家族长达725年的统治。海龙屯是一个军事堡垒，铜墙铁壁筑起来的。对，它和这个相距北角200米的铁柱关护城犄角，它的门营是木质结构的，已经毁于战火了，在今天铜柱关这个地方是无法看到的。铜柱关现在是在这个地方，铜柱关。我们一会儿就沿着这条路一直往上。下一道的话是我们的这个铁柱关，然后再往上是36步天梯和飞虎关。屯顶东侧分别是飞龙、朝天、飞凤，这6道关口就是海龙屯前山的一个纵深立体的防御体系。前山走完就会进入我们的中部主体区，就进入山顶。当时山顶的话主要是2个大的一个遗址，一个是新王宫，一个是老王宫。这个是当时是土司处理政务，包括这个生活休闲的一个区域。这个区域走完就会进入我们的后山，西部瓮城区。当年的后山有3道关隘，湾关、2道关和头道关分布于后山，形成了整个后山的一个防御。今天的话，我们的路线就是从铜柱关一直往上，走到头道关，然后下山是原路返回。就形成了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个
新式结构的一个城墙的主体。这个都是原来保留的吧？对，原貌。这条河叫白沙河。白沙河。对，它的发源地是遵义市大板水原始森林公园。在我们刚才下车的那个地方，还有另外一条小河叫腰带沿河。海龙屯堡在山上，山的垂直高度大概400米。这一条的参观路线大概要走4小时。是将近600年的城墙。铜柱关。通往海龙屯只有唯一的登山古道。这杜鹃。走累了可以看看花儿，赏赏景。这个其他人员进出海龙屯的话，他都是走这条路上下海龙屯。都是这个。它的这个修建方法是很有特点的，是在我们左侧的这个山体的基岩之上，凿成台阶的，而且每一级台阶的高度是比较高的，其实可以看得出来，它足基高0.6米，它的步跨有1.2米，而且还有一定的坡度，都是依山势而建。这条古道的名字叫松烟坡古道，它的移长是96米。这是古城墙是吧？对，因为当时的每一道关口之间都有城墙连接，这一段的话是从我们上方的36部天梯开始修建，然后修建到下方的铁柱、铜柱。这个海龙屯堡确实是易守难攻，只有一条路，而且这条路上有6道关口。这是什么歇亭？双歇亭，单双的双。哦，双歇亭。对。这个海龙屯最早是建于1257年，当时是为了抗击蒙古军，后来不断的扩建、修护，变成了集军事防御、洋式行宫和一系列的配套建筑，是亚洲保存最完好的军事遗址。哇，这个古道主要一个台阶儿，这台阶儿得几十公分啊？50、60。50公分左右。36部天梯，哇！哇，36部天梯。每一级台阶的高度大约在0.5米左右，它的宽度是2.8米，步跨1.5米，是非常险要的一个关口。确实，这段是最难攻克的。当时平波之役中，就是这段攻克不了。飞龙关。飞龙关哈。这个平波之役是大明王朝的24万军队，历时114天才攻破了这个土司政权的军事堡垒。它的右边就是我们的杀人沟悬崖，左边是很高的宝坎，也是很险要的一道关口。这条路走起来确实非常累。平波之役之后，也结束了杨氏家族在播州725年的统治。这里都是经历了战火的洗礼和岁月的风霜，仿佛穿越了时空。哇，看看这些城墙、关口、敌楼和石砌建筑都保留着原始的形态。这里是飞龙关。继续往前，前面还有2道关口。这个叫朝天关吗？对，朝天关，它是海龙屯前山的第5道关口，也是目前整个海龙屯相对来说保存最完好的一道关口了。比较清楚。这个海龙屯城堡算是中世纪的古城堡，从建造时期来看，比秘鲁的马丘比丘还要早200年。这上面是飞凤关是吧？飞凤关也叫五凤楼，它是配合这道朝天关使用的。现在走完了前山的6个关口，再往前走就是景区内的新王宫。是往这条路走吧？左边这就是城墙，前面就快到新王宫了。老王宫缺水，才搬到这儿来弄一新王宫。对，也就成为了这个杨氏末代土司它的一个
行政办公包括休闲娱乐的一个。但也他不经常住这是吧？对，他不经常过来，但偶尔的话，他还会到山上，然后这个看一下船里情况啊，各方面的。这个要说上趟山真挺累的。当时的话，他是骑马，然后到了山上之后的话，乘坐滑竿。啊，确实是。他的这个其他人把他抬上来。这要上去是吧？对对对。这是大门是吗？刚刚那个是大门。哦，那个是大门。我们马上到仪门。啊，这是仪门。这中间是一条道哈。是一个5级踏道，上方是一个9级踏道，而且的话，当时也是一个中国古代的一种儒家这个思想的一个体现，就是这就是新王宫的遗址，基本都是有一点地基。海潮寺是吧？面对的这个是个寺庙吗？它是个寺庙。海潮寺它是修建在我们这个雅楚的一个雅楚区的大殿下，位于整个中路建筑群的东部。那么是在现在叠压在这个改土归流后的这个海潮寺大殿下，它的修建时间是在1600年至03年。那么还有这个台阶连接这个仪门和这个月台。对，在这里修老王宫、新王宫，我想也是因为这里风景不错吧。山顶的这个新王宫建筑群有很多的建筑遗迹。海潮寺。规模还是非常大的。建筑群首先我们看到的是正前方的是总管厅，它是位于西路建筑群的中部。那么中间设了天井，正房是面阔5间，倒装房有3间。当年没有考古之前，几百年来这里都是消失的城堡，是考古学家从土中挖出来的。对，全部都埋住了。这是厨房。对。新王宫遗址。海龙屯是2015年被纳入世界文化遗产名录的，当时它以军事城堡之名申遗成功。这个遗址所体现出来的设计之精密、建筑之精致，堪与同时代的马丘比丘相媲美。在2015年的时候，这里曾荣获全球10大考古发现。也因此，很多文人学者、历史学家和摄影爱好者都喜欢来这里。海龙屯也成为了很多旅游爱好者在遵义的最佳出行目的地。等于这个都是在平波之战被毁掉的是吧？对，在万历28年，公元1600年的时候，明王朝认定30世土司杨应龙谋反，派遣了兵部右侍郎李化龙，统帅15省，共计24万官兵，历时114天的血战。在万历28年的农历6月初6，攻破海龙屯，杨应龙自缢于屯顶，就是我们现在所来到的新王宫寝宫。那么海龙屯就留下了遍地的创伤与裂痕，结束了杨氏家族长达725年的播州统治史。就等于战败了，在这自杀了，然后把这烧光了是吧？对对。这是通往后山的小路。参观完山顶的王宫，前面是后山的几道关口。是万安关。后山有3道关口。据说当时明朝的军队从前面攻打不下来，就是从后面打上来的。你要看的话，可以去看一下。万安关的城墙。城墙高8米多。我想很少有游客走到后山的这几个关口吧。这个2道关跟这个关口之间叫越城是吧？对。海拔1332米，前面就是头道关了。然后都是土制城墙。而且它的关顶箭楼的这个布局和其他关口都。如果从前山走到后山，整个的行程真的挺累的。我想像我这么如此热爱历史和旅游的人应该也不多吧。不过海龙屯作为贵州的唯一世界遗产，这里风景也非常的美。虽然累一些，也是值得的。其实做旅游类的视频，像做这种历史人文的是非常难的。
不但耗费很大的体力和脑力，而最终的结果往往看的人也很少。所以非常感谢今天能够完播看完这个视频的网友和粉丝。明天前往安顺，开始黄果树之旅，为大家献上最美的黄果树瀑布。